谍。金牌大间谍，健康不受罪。我说小辣情报员，感冒了吗？干嘛一直戴口罩呢？你这样怎么给大家做简报啊？我这个叫做预防胜于治疗，你知道如果一直咳嗽很难受的。那是当然啊，对，而且我最近调查出来哦，你看看。台湾的肺癌死亡人数近30年成长了5.7倍，而且死亡率连10年都是第1名，也就是说不到57分钟就有1个人死于肺癌。台湾的空气有这么糟吗？我们也没那么多雾霾啊，对不对？这你就不懂啦。有的时候我们咳嗽并不是因为空气糟而造成的，背后的原因有非常多种，像是你感冒啦，或是过敏嘛，都有可能会让我们咳嗽而导致成癌症哦。是，更可怕的是，像我这种贤妻良母，常常待在厨房吸那个油烟，你知道吗？这都有可能会罹癌耶。这样讲你还不觉得可怕？口罩借我一个好了。500。马上来看今天的咳嗽危机情报。500算便宜，够我带货了。欢迎朋友准时来到金牌大间谍。首先欢迎今天与我们讨论久咳不愈相关问题的金牌联合医师团，以及7位金牌陪诊团。咳嗽不是病，咳起来要人命。这咳不停真的非常的恼人呐，甚至有一句话说呢，做头最惊俩喽，中破塞惊家倒，对，没错了哈，因为他来不及准备嘛，疑心呢惊地少，对不对？咳嗽真的这么难搞吗？陈哥讲的很对啊，水电很怕抓肉，因为一个屋子拿一管路，只要随便一个地方漏水，你基本上水分从4面8方会漏出来，很难抓。那如果是咳嗽的话，因为咳嗽的原因也非常的多，我们从上面到下来。喉咙在这边，你如果鼻涕倒流，也会造成咳嗽，因为也会，对，就像感冒嘛，过敏性鼻炎嘛，对，感冒、鼻窦炎这些都会造成咳嗽。你没有编制啊。这是上面，那如果下面肺部的话，我们前面是像是气喘。小朋友气喘是第一个造成咳嗽最高的原因，也会引起咳嗽，而且是夜咳，比较明显。夜咳，晚上咳嗽比较，是因为躺下来的关系吗？因为晚上我们支气管会比较窄，加上晚上纤毛运动比较差，所以它一些分泌物比较不容易咳出来，会比较容易咳嗽。我听说胃食道逆流也会咳嗽，对，这是第3个常见的原因，胃食道逆流。为什么胃食道逆流跟咳嗽有关系？因为胃液如果往上涌上来我们的喉咙，它会刺激我们的喉咙，造成你想咳嗽。想要清喉咙，像有的人就会觉得痰很多，甚至觉得喉咙苦苦的，对，苦苦的，那都是胃酸逆流的一些现象。这是最常见3个原因。那还有其他林林总总小原因，像是什么肺癌啊，有的人是心因性的，有的人就习惯性清喉咙。这还有心因性的咳嗽，真的。还有一种比较少见的叫做肺部的异物，异物是一个71岁的老婆婆，她因为有一次喝汤喝一喝呛到。他就连续咳嗽咳了2、3个月，中间过程中还烧退，一直发烧，看了很多诊所、医院都没有用，不是感冒，不是感冒。后来发现说他去照 X 光片，发现说肺部有一个小小的阴影，后来医生就帮他排一个支气管镜，进去看，原来他的气管里面，支气管里面卡着一个8角。吃的那个8角，对，因为他我们卤的什么红烧肉什么的那个卤的8角，对，他在喝汤的时候，因为老人家反应比较慢。他在喝的时候又不小心呛到，就呛进他的呼吸道。那得拿出来，用支气管镜一边检查，看到就把它夹出来。我相信久咳如果不愈的话，绝对是一个症状，也是一个可怕的症状。我曾经有同学，世新的同学，咳了大概不到半年，但问题是也咳太久了吧？他咳超过3个月，好久了。后来消息传来，隔1个学期，他告诉我，他整个放暑假都在住院。发生什么事呢？咳到肺积水。肺积水，非常严重，很严重，这个严重。今天呢，我们来看看我们的小辣情报员带来了什么样的调查结果。来，第一个健康情报箱，甜不辣来帮大家揭晓第一个情报箱是什么呢？我开始给鬼。还有这张感觉是肺部的图，应该是我前阵子做健康检查的时候的。肺部的图，你这肺也太花了吧！你冷静，这是肺癌患者的 X 光图。这图
图告诉我。好花哦。对，因为一般我们咳嗽，你可能会觉得你只是感冒，对不对？对。其实呢，从我们的鼻咽喉到胃这个整个通道里面。都有祸源在作怪，最严重就是肺癌啦。所以呢，如果你是有咳嗽的话，你千万不可以轻忽哦。给大家看一下哈，这个右边这个是我们讲说，常常我们咳嗽咳多久叫慢性咳哈，超过3个礼拜。好，超过3个礼拜就叫慢性咳。3个礼拜而已。刚刚那个张医师已经有提到很多慢性咳的原因。那我们最严重的当然就是我们今天示范的这个案例哈。你看黑黑的这些就是我们的肺部哈，白白这一块是什么？这块是我们的心脏。心脏啊，这我们的心脏。那这个因为这是我们的那肋骨啊。那我们可以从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些肺血管纹啊，我们的肺有没有什么？像这个就是一个很健康的一个 X 光片。可是哈，这张跟这一张有没有什么不一样？你会发现它白白的地方，除了肺血管纹特别多，为什么肺血管纹会多？在发炎啊，在很多疾病，肺血管就会充血哈。那还有一个最恐怖的是这个东西，有一个白色的圆圈啊，这里也有一颗，这里有一颗哈。当你这边也有一颗不正常的，有没有？这里有一颗，这里有一颗，它有很多。那但 X 光片是一个比较早期的，我们刚发现这些异常的时候，就要去进一步做一些电脑断层或核磁共振。但这个是一个肺腺癌的末期的一个病患，当然这个这万一你的慢性咳是最后诊断是这，当然是就非常惨。其实2016年我们因为肺癌死亡有9362个，已经超过肝癌了。它会传染吗？它并不是一个病毒或细菌的一个传染，对，它是一个癌细胞。好，我妈妈的好朋友，他们老人家不是长时间都会在这边围一个围巾吗？都觉得有风吹到，觉得喉咙就会痒痒，会干咳这样。但实际上长时间都这样戴着，可是其实咳嗽并没有改善，有时候吹到风还是继续咳。后来去检查内科才知道他其实是肠胃道不好，常常会那个胃恰生的时候他就有点咳，但他以为可能是这边喉咙受寒了，实际上是肠胃有问题。就刚刚有提到胃食道逆流，对，它就引起咳嗽，而且是久咳不愈，对不对？因为除非要把这边弄好。对，其实人福也是人福不是前一阵子去治疗他嗓音吗？是。然后他后来一直觉得说是因为他外景，然后他喜欢大吼大叫，就是气愤嘛，对，所以才会导致说那个声带就是受伤。然后结果他去看了之后，才发现其实根本的原因是因为他胃食道逆流很严重，所以那个液体上来的时候会灼伤他的声带，胃酸。对，所以后来医生说，如果你的嗓音治疗好了，其实你第一个要治疗的应该是你的那个胃食道逆流的问题。对，学上有另外一个词啊，叫做咽喉逆流。胃食道逆流是只有到这个食道这边，是有的高一点到咽喉逆流，甚至会到鼻咽到鼻腔。那受伤的程度就越来越大了。很多逆流逆到头顶之后啊，然后头发就长不出来了。胃食道逆流太严重到这边了，最多是到这里，一般就有到鼻子这样。千万不要接。哎呦，这个东西如果不让肠胃科来好好讲，怎么行呢？其实胃酸pH 值非常低啊，它逆流上来之后因为食道没有保护，它一直逆流之后久了就到这边，你自然就会想咳嗽。其实应该这样讲，肺癌很恐怖，但是如果以普罗大众而言，慢性咳嗽大部分胃食道逆流还是比肺癌多很多啦。对，还是多很多。就像我甚至有看过一个7岁的小朋友，7岁而已7岁？对，7岁小朋友，他一直慢性咳嗽不会好，但是因为他本身就有过敏，常常鼻涕倒流嘛那所以他家人就一直把他当过敏，然后去过敏治。可是他咳嗽还是不会好，当气喘弄还是不会好因为气喘跟过敏其实是一线之隔嘛。然后后来我才发现原来因为他很瘦，所以家人很喜欢叫他吃宵夜。就常常就晚上吃，就一开始瘦嘛，想把它养胖一点，就吃宵夜，吃饱饱。早上起来想说，因为小孩喝奶茶，他说奶茶不健康，喝鲜奶茶鲜奶茶。可是茶本身有咖啡因嘛，所以他就是吃这些东西，然后吃饱饱就喜欢躺着，所以结果他的慢性咳嗽是胃食道逆流引起的。所以后来反而治疗了他的胃食道逆流之后，改正生活习惯，他咳嗽就好了。其实这种非常，连小孩子都有通常一咳嗽就往耳鼻喉科跑了，通常。对啦，因为现在胃不好的人占太多了，对啊，占大多数。而且压力大也会引发胃食道逆流，压力大的人也会胃酸，胃酸就痛，然后胃食道逆流就会咳嗽。所以其实你都在说我，你都有，我就是最明显的例子。我压力过大，大到肠躁症。肠躁症也是压力要造成的。肠躁症不是会比较瘦吗？
也不一定，肠道症通常拉归拉，不好意思啊，但是不一定啊。我驳斥你的说法。肠道症就是有时候拉，有时候便秘，可是它就是体重都不太会掉。如果体重一直掉的话，还担心大肠癌，还要去做检查。体重不会掉才会被丢到肠道。所以你要庆幸我的体重维持在这里。如果瘦下来的话，我就有大肠癌。到底要胖还是瘦呢？你生活作息要正常一点。不管是胖还是瘦，就是要有头发就对了。这跟头发有什么关系呢？肠道要健康嘛。好，还有其他压力，现在的文明病，压力造成了太多副作用，所以我就是个切身的例子。季美美很像也是也有过敏的问题啊。对我，而且我的过敏是从小就是，像我这几天，你看我后面都要藏一张这个，因为一直在流鼻水，然后就会一直咳嗽啊、擤鼻涕，所以我从小到大那个过敏是跟了我一辈子。我看着你长大的，我就觉得你的这鼻子就已经不好了。对，你结了婚、生了孩子、坐了月子，你还没有改变你的体质啊。我觉得气管真的很难呢，而且后来因为我那时候去大陆拍戏，20多岁的时候，然后因为大陆那时候我们每天起床的时候都是那个冰天雪地，然后拍戏很干，我就一直咳。然后那时候我就一直觉得说，啊，我的过敏也太严重了，就是怎么咳不停，可是都没处理它。回台湾之后还是一直咳，然后直到有一天晚上，我这样躺下去睡觉，我通常都没办法睡了，就是已经好几天没办法好好睡。那一天晚上是我躺下去要睡觉的时候，我简直觉得我呼不到空气，咳到已经觉得肺好痛，已经咳不动了。然后就后来我才赶快跟家人说，我好像没办法，因为从来没想过说咳嗽有需要送急诊。可是那天我真的咳到觉得我没办法了，就请家人赶快送我去急诊。就到了急诊之后，我才知道原来我有气喘，可是我从来不知道自己有气喘。这么大了才知道，就是那时候20几岁的时候我才知道。然后那一次的气喘还蛮严重的，因为我治疗很长一段时间，然后我们不是要做那个气管都要做那个流量检测吗？对。然后我前面有一个北北，然后一测完，然后他大概60、70岁，然后就一测完，医生说，哎，你不错哦，大概差不多40岁，保养得很好。然后下一个就我一吹，他说，我的妈呀，20几岁怎么70几岁的肺？对，就是一吹。肺活量这么差？对啊，所以这个会不会影响到我唱歌啊？因为你现在还想当歌手啊？没有啊，我当年是签唱片公司的人。我知道，这是歌手生涯原是梦。你现在已经进入到人生另外一个阶段。我可不可以了解一下？大概谁说你唱歌好听呢？哎，你怎么这样？我的声音是可以，可是我气不够长。因缘际会就先去拍戏、拍广告这样。这不是因缘际会，这是最好的。最好的安排哦，这是好的安排。对啊，以前我们在守台大急诊的时候，有时候那种半夜哦，或者那种小孩突然喘到不行就来，然后就来了之后就发现哇，他的那个血氧浓度已经掉到很低了，没办法，就是先插管嘛，先帮他插管。插完讲说怎么会这么严重？就插完管之后，然后弄血什么都弄好，送到加护病房哦，用呼吸器哦。然后最后查到最后，其实发现他也只是气喘而已。所以其实气喘本身就是有可能会是一个急症。那后来问起来，他妈妈就会说啊，反正他就是过敏啊。对，气喘也就是一种过敏，没有错啊。但是他都没有去理他嘛。那你可以想想看，他一直在咳，他一直气管都在发炎，发炎久的东西就会结疤，肺功能就会掉啊。你一直受伤久会结疤，气管也是啊，一直受伤久了，你的肺功能就会掉。他就突然有一天已经整个锁起来了，他就喘不过气来了，所以直接来就插管了。后来治疗是好了，但是我意思说，有时候大家会很轻忽，想说啊，小朋友过敏咳，不要理他，还好啦，不要吃药什么，也不去看医生，就越拖越严重。因为我们中医讲五脏六腑皆令人咳，大家要想说五脏六腑跟皆令人咳啊，都会让人家咳嗽。哦，对，我们解释一下肝，中医讲的肝跟情绪压力比较有关系。哦，像你说很多人一紧张就会拉肚子，一紧张就会锁喉，就想清喉咙，是我，这就肝气的问题。心的话，心主喜嘛，开心，一中乐透就开始咳嗽，开始气喘，这是重点。太兴奋了！我从接到这个新节目就开始太兴奋了，对，太开心了，因为想要咳嗽，气管也紧缩嘛。对，会。再来脾胃现在人最多。胃不好的人，胃食道逆流会咳嗽。我有脾虚夹汁，脾虚的人呢，大便会比较软，比较水。比较软。对，比较软，像拉肚子一样。解的便呢？对，解的便比较软。一吃完饭马上就想要上厕所。对。这种人大部分都喜欢吃甜食。那脾湿也会生痰，你就想要清喉咙，会想要咳嗽。哎呦，真的。所以脾也会。是我。肺更简单嘛，肺主皮毛啊，所以有些人头发少、衣服穿的少的人，容易受着凉。
容易着凉的人也容易感觉到想要咳嗽。头发少的容易着凉，容易想咳嗽。那像有些过敏的人，气候一变化，他感受到那个寒气了，马上又咳嗽。我现在天气冷啊，换季的时候，有时候我出门我是会戴假发保暖，戴长发都可以。好，谢谢，我们没有问题了。那为什么很多人把气喘跟过敏会搞混呢？这个就跟肾有关。像季美美她从小体弱多病，到长大以后，我们讲说久病必虚，一定会虚，而且会虚到肾这个地方。哎呦，那肾虚了以后，代表你身体最底层的地方都掏空了。那肾虚的人会怎么样呢？我们在呼吸啊，吸气的时候，从肺吸到脾，再吸到肾，一个层次进来，吸到最底层的地方，你再把它呼出来。当你脾虚、肾虚的时候，你呼吸永远只有到肺的层次而已，所以你的气就变得很短。对啊，所以当你病到一定的程度以后，你就发现你气怎么都吸不进去了，那就变成西医讲的气喘了。那很多人会说，我到底是过敏还是气喘呢？名词来讲，它叫做过度敏感嘛，你对某些东西特别的敏感，然后演变出一些症状，像皮肤的啊、流鼻水啊、咳嗽。咳嗽只是一个症状而已。那气喘的原因也很多，过敏只是其中之一。那很多人会搞混。对，像我哥的小孩，他那时候住大陆嘛，大陆很冷。对，但过年来台湾对他们来讲相对算温暖的。对，那他每次一回来台湾过年就开始咳嗽，后来带去大医院检查，医生说啊气喘，开始吸入气。那时候才国小1年级吸到国小5年级。整个脸都变圆的，快变猪头一样了。后来发现他回来台湾，大家过年会吃一种，我把它停掉就不咳嗽，那就这个东西造成的，根本不用找医生。原来是它让你久咳不止。常常咳到胸腔很不舒服，验那个90种食物的那个慢性过敏，结果一验出来啊，发现他对一种食物就是有非常重度的过敏，他已经超过他那个阈值了，叫做。金牌大间谍。医生说啊，气喘，开始吸入气。那时候才国小1年级吸到国小5年级，整个脸都变圆的，快变猪头一样了。后来发现他回来台湾，大家过年会吃一种红色跟白色那种小豆子。里面是花生，外面是果糖霜那个。他每次一吃到那个就开始咳嗽，我就想说不太对，会不会对花生过敏？一检查发现真的对花生过敏。后来过年回来把花生戒掉，所以他回来只要不吃了就不会就没事了。还是要查到原因。对，所以很多人一有症状就马上急着去找医生，但不检讨一下说自己的生活在出了什么事情。有时候真的自己检讨一下，发现我吃了这个东西就会咳嗽，我把它停掉就不咳嗽，那就这个东西造成的，根本不用找医生就会好了。其实过敏这2个字是非常普遍的现象，真的，比例应该有个8、9成吧，我觉得都有若干程度的过敏。与日俱增。我最常遇到的过敏，大部分都是食物的过敏，因为营养师会接触大概是食物，可是对过敏要跟大家有一个正确的观念，其实过敏有2种，一种是急性的，急性的就是你一吃马上立刻不舒服，那其实那个也不用验啦，因为那个就是你就知道那个是永远都不能吃的。那第2种就是我们比较常发生的就是慢性的过敏。有可能是环境，也有可能是食物，所以你去检测过敏源的时候会分这2种，对，一种是环境，一种是食物。那食物的话呢，其实为什么会叫慢性食物过敏源，是因为你吃了，你不会立刻马上发现你身体不舒服，对，所以你就是要必须去做血液的检测，你才会知道。那检测一定检测得出来？可以，绝对。对，可以检测出来，你对哪种食物的严重程度，可能会有轻度、中度跟重度。对，因为像我就遇到一个病，也算病人，所以算是啦。然后他就是因为就是常常咳到胸腔很不舒服，然后当然也是先去看耳鼻喉科啊，然后看完检查没什么事情，所以他就找到我们这边来，就是去验那个90种食物的那个慢性过敏。结果一验出来啊，发现他对一种食物就是有非常重度的过敏，他已经超过他那个阈值了，叫做绿花椰菜。对，花椰的是绿花椰菜，对我们来讲，十字花科对。它是好的食物，它是可以预防癌症，然后它很多好的那个营养素在里面。可是因为每一个人对食物的过敏源其实都不一样的，结果既然发现
他就是非常爱，因为他爸妈也是觉得很养生，所以他也是都一直长期吃那个花椰菜，结果他对这个竟然就是过敏。那验出来之后就跟他讲说，那你可能就是一段时间先不要吃这个花椰菜。过了大概3个月，他说其实他已经改善蛮多了，可是还是会有点不舒服。然后我就开始就跟他聊啊，就聊说，他平常的饮食习惯是怎么样？然后聊，他有一个我一听到就应该是他引起的。因为他在从小的时候啊，他爸妈都是在外面工作，所以他都是外食族，所以他很常用什么东西，你知道吗？免洗筷。免洗筷，对，免洗筷。诱发过敏的原因是免洗筷。因为其实有时候这种免洗餐具，它会用2氧化硫去把它做一个漂白，对，所以都是用免洗餐具，然后又很常用竹筷子，然后后来他可能到高中、大学都外食嘛，全部都是没有用自己筷子的观念，因为他也觉得这个卫生观念是好的，想不到他这个东西把它改掉之后，他从以前就是从国中就开始这样。这种不是很有痰音的这种咳嗽现象，干咳，然后也不是说很严重。他既然改掉这个，大概2个月之后，他的咳嗽就完全改善了。像我有养猫，像我身上都是猫毛、狗毛，就是对，像我身上都有养狗、养猫，我真的觉得鼻子很痒。没办法，是无法避免，他们换毛，就是身上一定会有毛，你知道吗？就随时就是千万不要，你不要弄，可以把它粘掉。太多了，每天都是在打喷嚏跟鼻子痒，然后有时候也会咳到，就是胃抽筋。我常常看那个，因为猫毛特别的细，对，然后鼻子会痒，会特别飘，很容易就吸到呼吸道里面去了。对啊，所以像我都没办法养猫。来，心宇，对我爸是医检师，所以我小时候就是对猫毛还有尘螨过敏。有一阵子我就是很奇怪，我只要一躺上我的床就开始狂咳，但是咳到会想要吐的那一种。可是很奇怪，我没有感冒，而且白天就自然而然就好了。然后后来我就看医生，医生跟我说，你就是寝具太脏。对，然后我就寝具，就是那时候我就1个礼拜换一次，然后就自然咳嗽就好了。一个是寝具，还有很多人都不换枕头，枕头一用里面的枕头，对，枕头套，枕芯，枕芯也，很多人枕芯一用都10年了。那种防尘螨的枕头 O 不 OK 啊？可以，可是还是要洗呀，外面的那个还是要洗。它真的有效，它的原理是它把它的织法织得很密，它不让你的毛屑啊、一些皮屑掉进去，它里面就不会滋生尘螨。那但是这个东西也一样要清洗，不然你看它掉在表面，你还是不换，它还是一样在表面会滋生。像台湾的地区比较潮湿哦，很多人这个家里都有铺地毯，长毛地毯，然后说这个防尘螨什么，其实后来我问一些状况是那个都假的。因为它上面是有一层保护的，但是大概1年或者半年之后，那个就消失了，尘螨还是会在地毯上。有过敏性鼻炎的人，一般都建议家里不要有大块的地毯。对啊，小块的可以，因为你可以换洗。对，大块压在桌子底下，你绝对不会去换。我那个时候就是我很喜欢家里有温暖、很 warm 的一个感觉。你刚刚是学狗叫。英文就是有温暖的意思。然后我就长毛地毯，我就喜欢长毛的，我就选那个特别长的。然后这样长的，最长到这里哦，这里这么长，进去的还要这样拨开来。你知道吗？那很贵的。那住在草丛里。过敏儿现在的比例很高，搞不好3个里面就有1个过敏儿。对啊，而且现在呢，还是有很多人觉得咳嗽没什么大不了的。刚刚听了内科医师，还有几位，还有营养师，大家朋友说到，其实货源里面肺癌。我们现场就有人，他的父母亲因为肺癌离开了。因为那时候我爸爸他就是一开始也是一直咳嗽嘛，然后他咳嗽那时候我们一直觉得他是感冒，初期一定都是这样，然后他也是去耳鼻喉科看医生，也一直当感冒在治疗。咳了多久了？就是好几个月哦，都没有好，因为一直在吃感冒药。感冒一直以为是感冒。对，一直以为是感冒。后来因为看了好几个月没有好，我就请他转诊到大医院去。然后到了大医院之后，一检查说他是肺炎，就是咳到肺发炎。然后我们就又一直当作肺炎在治疗，而且还住院哦。那时候他肺炎治疗都已经到住院了。后来呢，就是有一次，我们就那一次他出院之后，我们就安排了一次家族旅行，然后我们就出去，我就发现，我爸体力很差，走没2步就在后面很喘，就跟不上。然后有一天咳一咳，居然咳血，然后我们就不单纯了，吓死了。然后又马上再回医院去做紧急的那个检查。医生那时候其实初步还是判断他是肺炎哦，那个不好诊断啊。其实超过50%都是发现的都是已经末期了。对。那在早期，比如说这个健康的肺，它长了一颗1公分以内0.几公分，然后这个
颜色很淡，像毛玻璃一样的，其实你们看不出来。看不出来。洪医师，请问一下好不好？对，我们都希望能照出来长这样。对，它变成这样子要多久时间？肺癌其实速度非常快，最快的那叫一种叫小细胞癌，没有根据它的病理组织啊，分小细胞癌跟非小细胞癌。小细胞癌是最凶恶的，国人最常见的是肺腺癌跟鳞状上皮癌。那鳞状上皮癌就比较缓慢，所以每一种引起的那个你说癌症的，可是基本上属于肺癌，它的速度都远胜于我们其他属于那种很凶猛的癌症。跟我们大肠癌跟其他比较起来的话，它是一个速度很快，有时候。民间偏方治咳嗽，越吃越严重。柠檬酸我们以前拿来做实验，是拿柠檬酸来引起咳嗽反射的。第二个错的地方是，你喝进去又容易胃酸逆流，其实喝了反而会让你咳嗽更严重。金牌大间谍。基本上属于肺癌，它的速度都远胜于我们其他属于那种很凶猛的癌症。跟我们大肠癌跟其他比较起来的话，它是一个速度很快。有时候我们追踪半年，它本来就好好的都没有换，半年之后就跑出来了。这张变成这样子，有可能是半年就跑出来了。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凶猛的那个癌症。尤其是所以你看每年健康检查多重要啊！真的，30岁以上都要健康检查，我觉得，尤其越来越要检查越来越清楚的内容。以免被一些小小的细胞坏东西有机可乘啊，所以呢，轻忽的咳嗽所带来的警讯呢，最后是会死的。接下来，我们的小辣情报员特别带来的第2个健康情报箱，来哇，一个听诊器，想必是要来帮你听听看，听听什么声音？哦，它已经8个月大了，怀孕了。看起来很像嘛，它真的是一个听诊器。晨曦说对，它真的是听诊器。不来的，我们知道。有别于不一样是，你看它多了这个呢会记录患者的心跳跟呼吸的声音。到底这听诊器拿来听什么？有请内科医师洪医师。这个听诊器就是医师的那个宝剑我们一直在想说，他如果听完之后，他眉毛一皱那就是不对。他表示他听到一些异常的呼吸音，听到不该听到。对，那他下一步可能就是去照 X 光片，对不对？我来示范一下这个真的很棒谢谢那个山姆大叔对，那山姆大叔会告诉我们那个一些我们想听的医生到底听到什么声音山姆他本身里面有声音啊，对，他等一下就会发出声音来给你们听我们正常的呼吸音医师大概会沿着这边跟沿着这边这样听你的那个呼吸音那比如说这边，然后再听这边，再听这边那后面也会照这样子听那我们听到这个，刚刚有没有发现这个？就是风有点大沙沙的。那有这么大声吗？这个是正常的呼吸音这个每分钟大概呼。当你用你的靠近，如果没有这个，你就用耳朵贴着你亲爱的那个的胸膛，你就可以听到这种声音。我们通常贴着都只听到咕噜咕噜咕噜。你看它是1分钟大概12到16次，然后呼很顺的一个微风的声音，对，像很多气喘，我们讲说，当他气喘那个支气管收缩的时候，会像你在吹口哨，有一个高频的鸣喘音，咻咻咻。这在很多慢性阻塞性肺病，有这赛车的声音吗？有没有一个呼？它是经过一个管子比较细的时候。他这是从听诊器里面听到的声音吗？对，他这是教学的那个听诊嘛，他可以把你的异常的声音整个都给它记录起来。所以我们刚刚讲听到一个高频的呼呼的声音，这叫异常的声音。大人跟小孩的那个气喘的声音，是不是听起来会有点不一样？其实包括大支气管、小支气管，还有到我们的周末的肺泡，它经过的那个声音事实上都不一样。即使同样是大人，同样得到一个肺炎，同样得到一个气喘，可能他的声音是不一样。所以我们为什么要听不同的位置？比如说这边的气管分支就叫支气管，支气管在中末梢的一个细支气管，然后再到肺泡，它的声音都不一样的你们看好，再听一下。像喇叭坏掉那种啵，是哪里来的？泡泡。这叫
第一瓶的那个叫施罗因，好，我就啵啵啵啵。那第一瓶的施罗因，其实在很多肺炎啊，我们很多的那个肺癌，哦，就是说它啵啵啵啵，或者说有一些已经有一些积水的，哈，就会听到这种啵啵啵啵啵啵，类似这样是。哇，医生耳力要很好哎，很专注，这声音真的很明显呢，是很清楚啊。对，现在是科技真的很棒。其实以前我们要靠听诊去听这样的一个声音，那有时候整个肺里面可能只有一小块地方有这样的一个声音，所以医师要多听几个部位，然后就分。有时候会听背上，背部也要听，对，只要听出异常的那些呼吸音的话，我们就照 X 光片，这个当然可以比较正确的一个治疗。所以其实这个真的是医师的武器。接下来就看我们今天的小辣情报员调查的最后一项，发现是什么？哇，好贴心哦。这个是喉糖、蜂胶，还有大海的原型，长这样果实。哦，泡完之后就长这样。对，你就可以喝了，然后加这个可乐柠檬片。对啊，这些东西呢，都是我们这一群老百姓的坊间偏方啊，像是彭大海跟喉糖，就是兴隆大哥的偏方。像演唱就已经30-40年的时间了，包括会模仿啊，会演唱啊，或者是有时候场子很多的时候，这个声嘶力竭，喉咙就会红肿。那我个人的经验就是说，我认为要保护喉咙啊，有一些中药食材的，像这样彭大海啊、罗汉果啊，这个平常就可以做保养，或者是比较讲究的，有人是喝这个燕窝，对。而且你真的觉得有效，对不对？有效，尤其是中药的喉糖，特别有一阵子演艺圈很流行，就是那个川贝枇杷膏，可是上面是有中药粉的，对不对？有一阵子我们拍戏很红哎。川贝粉，喉糖它简单分为2大类。好，第一大类它含有西药成分，有些抗菌成分的，所以对于一些喉咙发炎的痛会有效。那第二大类就单纯让你吃起来觉得感觉比较舒服，有时候你会觉得喉咙痒痒的、喉咙紧紧的，需要开嗓的时候，吃点喉糖润一下，也比较不会喉咙痒，想要咳嗽。那刚泡那一大杯彭大海，那个不是泡太浓哦，彭大海它泡过以后会有点像海绵一样浮在上面，膨胀，对，那就是彭大海的原型。所以不是泡太浓，不是它的液体有一点少哎，我平常喝液体比较多。对，其实水可以再加个好几倍啦。那彭大海以我们来讲，它有开音的作用，就把声音打开。那像这种彭大海啦、罗汉果啦、八仙果，有人就会说，那我一直咳嗽来喝这个会不会有效？其实不会有效，因为咳嗽刚刚讲过5脏6腑皆令人咳，要找到它的原因。这是我们不是常常小时候，我记得每次咳嗽久咳不愈，妈妈就会用那个橘子，然后里面弄那个麻油去电锅蒸，还有盐巴烤橘子，这是不是有用？橘子不会跟麻油放在一起。你有胃食道逆流吗？这样来检测。一般来讲，如果你喝一点咖啡，你喝咖啡，你大概就是胃食道，就比较不会是气喘。对。金牌大间谍。小时候我记得每次咳嗽久咳不愈，妈妈就会用那个橘子，然后里面弄那个麻油去电锅蒸，还有盐巴烤橘子，这是不是有用？橘子不会跟麻油放在一起。对，橘子会跟盐巴放在一起。对，那简单来讲，我妈从小到大弄错，我说我会不会气喘？简单来讲，难怪都不会好。我们中医看咳嗽分2大类，寒咳跟热咳。寒咳就你咳嗽声音会比较紧、比较细，那你会觉得怕冷。那痰会比较清清白白的，这种叫冷咳的。冷咳就用热的东西来帮它温一下嘛，所以你可以吃点麻油鸡啊、麻油桂圆炒蛋啊，这种麻油类燥热的东西就可以缓和你的冷咳。另外一大类热咳，你咳嗽可能会比较声音比较粗。然后你痰会黄黄的，人会觉得有点燥热的感觉。这种比较偏热咳的呢，可以用杨桃炖梨子啊。对。然后这个你刚刚讲的橘子加盐巴下去烤。大家想到橘子很像寒性，对不对？对。当你橘子皮一起去烤，它里面外面那个精油会一起跑到橘子肉里面去。那其实橘子皮就我们中医来讲叫陈皮嘛。老了以后就叫陈皮啊。所以这个陈皮也可以止咳化痰的功效。就像你热咳黄痰很多的时候，就用一些比较偏凉一点点的东西来止，就会有效。所以你刚刚说炖水梨也是有效的，对不对？也是有效。那你们要听得懂什么叫冷咳跟热咳？我稍微示范一下。冷咳就，热咳就，冷咳热咳的差别，听起来都一样哎。下一次上节目的来宾都有医生证明。
对吧？大家混在里面闹是不对的。对于久咳不愈的话，这些东西是没有用的，没有用的。他们只能说暂时的舒缓或止咳化痰而已。对。那还讲了这个蜂胶，蜂胶我常常听，听说对于声带对于喉咙、呼吸道是有帮助的。对，它有杀菌的效果，因为它有许多的活菌在里面，是吧？可是我试过都没有用啊。因为其实呢，蜂胶它也算是一个保健食品嘛。那其实刚刚说咳嗽有没有效？那其实，在营养师啊，我觉得它对于咳嗽真的是没有效，因为其实就像刚医师讲，又是找到它的病因。那为什么有些人可能会觉得有效？是因为它里面有一些成分就是含有一些抗菌的，然后减少发炎的，然后或者是它还有一些多糖体，它可以提升我们免疫能力。而且其实它里面本身的维生素跟矿物质也很多，所以很有可能是因为当你身体不舒服，你免疫力失调、营养素失衡的时候，你把它补充一些回来，那补回来就让你自己本身的免疫能力上升，所以可能会慢慢的好。所以根本是你的免疫能力上升，并不是因为蜂胶让你变好。蜂胶对于呼吸道、对于这个地方的这个部分的保养。听说是有帮助的，听说。因为其实如果说你是常咳的话，就变成你可能就是有一些细菌啊，或者是病毒一些感染。对。但是如果它有抑菌的效果，它就是可以缓解一点点，因为它抑菌它的抑菌减少发炎程度。减少发炎的程度。也是没疗效。蜂胶它可以号称天然的抗生素，所以你对于初期的喉咙痛、口腔发炎会有点效果。但是用蜂胶特别小心，第一代的产品它是用酒精去萃取的，非常浓的酒精。所以当你喉咙沙哑的时候，又想要唱歌，想说，吃点蜂胶让喉咙沙哑快点好，会更严重，因为酒精太浓了，灼伤。对，那后面几代说有的用甘油的，用二氧化碳临界萃取，那种会稍微好一些。但毕竟你感冒就要以感冒的方式来治疗，这是拿来给你应急用的。更何况今天讲的咳嗽还不都是感冒引起的？对，是刚刚讲到过敏，对不对？对。来，还有这个。对，可乐加柠檬。以耳鼻喉科的立场，其实它有2个大错误。第一个是柠檬，柠檬它里面有一种叫柠檬酸，柠檬酸我们以前拿来做实验，是拿柠檬酸来引起咳嗽反射的。所以你碰到柠檬酸类的相关的食物的话，你还会引起咳嗽，刺激咳嗽，反而会咳。对，反而会咳。第二个错的地方是气泡饮料。气泡饮料你喝进去又容易胃酸逆流，刚刚提过胃酸逆流会刺激喉咙，也会，所以你这2个东西其实喝了反而会让你咳嗽更严重。完全反效果，蛮甜的，其实很容易胃食道逆流。其实我有一个小小的方法可以测试一下，就一般来讲，如果你喝一点咖啡，你喝咖啡你更渴了，大概就是胃食道逆流，因为咖啡里面本身会有一点点气管扩张的效果，所以喝咖啡如果会咳的话，代表会有咖啡茶。会更渴的这种通常都跟胃食道逆流比较有关系，咖啡茶就比较不会是气喘。对，因为咖啡跟茶它本来就会有一点那个气管扩张。这很棒很棒这个自我检测太好了。对啊，太好了。柠檬可乐我真的喝过，我也试过，不是用在咳嗽，是用在感冒初期。其实这个是从香港那边传过来的，叫热柠乐嘛。对，有是感冒初期就去热柠乐，对，然后去逛一逛，然后中午要吃饭就去茶水摊吃。对，那他把可乐加热过以后，然后加一点柠檬片下去，那喝了以后我就觉得也没什么感觉，但吃完饭以后开始大飙汗，开始大流汗，狂流汗，一直流汗流一流以后感冒就好了。就没有再继续往里面跑了，促进代谢。对，促进代谢这句话说的对，所以要2个重点，第一个可乐一定要加热，第二个柠檬呢，并不是说它有维他命 C 或什么让你感冒好的快，因为那么少一点点维他命 C 含量根本一点点而已，根本不够，主要是它表皮的那个精油，它有点发汗的作用，加上可乐又加上热以后喝进去，你就觉得开始流汗。所以可乐在加热的过程中，柠檬是放在里面一起滚，对，放里面一起煮，一起滚煮，对，一起煮。因为我也是属于那种过敏科，然后我都去看中医，可是中医都跟我讲说，过敏要调理的话要非常长的一段时间，就不能立即见效，所以我就上网去找那个偏方，然后我就看到说有把那个大蒜或者是生洋葱，然后就把它捣碎之后，然后加热水，然后去喝。然后就是虽然喝完捣碎之后放在热水里面，对，就是大蒜或生洋葱，对，然后喝，我觉得短期是有效，可是我不知道它的原因是什么。大概就是因为喝热水可以让你有效，所以跟洋葱大蒜没有关系。不好意思，他刚刚讲了这么多的，他陈述了这么多，唯一有效就是热水。对，因为洋葱。那他的症状跟西农有什么两样？心理疗
法。可以再补充，其实葱姜蒜素哈，它事实上在我们很多时候是用来做杀菌的一个作用啦。那如果你刚好有一些病毒性的感染呢，浓度在这边太强的时候，它事实上是有一个局部的一个杀菌作用。那另外一个它有一个刺激啦，如果你正要痰咳不出来的时候，它刺激它会帮助你做一个咳痰的一个动作。其实这个在少部分，可是你如果已经发炎很严重，比如说你伤口已经喉咙沙哑了，你在吃葱姜蒜这些刺激性的东西，可能明天就完全没有声音，它发炎会严重，所以还是要区分。对，那久咳是没有一个非常有效的方法吗？立刻来，我把我的秘密武器拿出来哈。金牌大间谍。金牌大间谍。那久咳是没有一个非常有效的方法吗？立刻来，我把我的秘密武器拿出来哈。这个哈像现在秋冬之际嘛，好，然后天气变冷了，不管过敏的比例也大增，不管感染，我们现在不是要打流感了嘛？因为所有病毒的都大增，这两部分是占大多数的因素哈。口罩戴上，第一个是你可以避免掉外面那些不管尘螨、PM2.5 等等，其实 PM2.5这种医用口罩不见得100%可以要用到，不见得，但是可以保暖保湿。事实上，这个是保护自己，那另外也不会把病毒啊、细菌又把它咳出去哈。所以如果说你现在处在一个慢性咳，一个是脖子这边要保暖，第二个你发现你把这个戴上去之后，你就整个人会温暖潮湿，其实那咳嗽就可以降低很多，阻止进入又不会散播出去。对，是100，200哎，合理多了，那500。不过我还是要提醒大家不要戴错哈，口罩不知道，戴正戴感。它这个医用口罩这里有一块压鼻子的压条哈，这个就是放在外面哈。然后你要压着你的鼻子，有没有？这样子会沿着你这样子，每个人脸型不一样，鼻子不一样。然后这个戴上，然后压完之后，还要记得一个动作，把它拉下来，包着下巴，拉下来，这样子才对，不然你可能说很多人说这样嘴巴还在吐气，有没有？这个就没效啊。所以这样再压一下啊。你像戴眼镜嘛，对，我们这样戴着的时候，你会发现如果这个你没有压好，它就眼睛就会雾掉，这个就是不对的哈。你必须吸的时候，你看。有没有？我吸的时候，它有往内凹，这个才是经过这个才经过这个滤纸，它是一层滤纸，然后进到你空气进去里面哈。那如果说它漏气是从下面吸进去的，从上面进去的，这个就是一个不对的方式。对。事实上，我们用的是一般的这个叫做医用的外科的这种口罩，在医院大家都是用这种是一个比较戴得住的，比较严重那个叫做我们讲说可以过滤 PM2.5 N95 口罩，大家记得 SARS 期间那个很难啊，那个因为你戴上去，你会快要窒息，几乎没办法呼吸，所以一般用这种医用口罩，其实可以挡到90% 左右的这些维系的一些90%就很好用了，对，很高啊。好，在食疗上面呢，还可以分中西医不同的角度，对不对？要去针对你的状况去选择适合你的食物，你千万不要说隔壁老王很像吃了什么东西对身体很好，你就跟着吃。隔壁老王吃了麻油鸡，他身体都好起来了，你跟着吃，就你吃了嘴巴破长痘痘，痔疮都跑出来了，因为你太燥热，不适合你啊。讲食疗之前一定要先懂得认清自己的体质。最简单你要分寒跟热嘛。比较寒的人就喝热的东西，比较热的人就喝一些比较凉的东西，对身体就会比较好。那第二个你要依照季节来区分嘛，像我们现在到秋天了，属燥，那五脏六腑走到肺，所以会有肺燥，肺会比较干燥。那会有什么现象呢？肺主皮毛嘛，对你的皮肤会变比较干燥啊、细纹啊、掉头发啊、脱毛啊，这些都会跑出来。再对呼吸道而言呢，容易流鼻血，比较干嘛。对。再咳嗽会开始干咳，你就想一下有胶质的东西，木耳、莲子、百合、麦门冬。今天带来的是百合啦。百合到过年前后会有新鲜的植物，那一般就到中药行去可以买得到干品。那以中医来讲，它就是滋阴润燥的东西。百合滋阴就帮你补水，润燥就滋润你干燥的地方。那新鲜品你可以去炒菜嘛。有一道菜是百合去炒一些东西，没什么味道，没味道。那你这个东西你可以泡水以后，你要去煮汤啦、泡茶来喝都可以。润喉，对，可以润喉、润肺，蛮好哎，还不错。因为其实像那个在中医来讲，其实像白色这个白木耳，它其实有润肺的效果。对，那其实如果用西医的营养学来看的话呢，那其实因为它里面还有一个营养素叫做硒。
一个十字旁一个东西的西。那其实像这个呢，其实就是我们如果长期在咳嗽的时候，它可以缓解我们因为就是过度的收缩，所以它可以舒缓我们咳嗽的不舒服。所以其实它里面有一个营养素叫硒，而且其实如果你长时间的煮的话呢，其实它含有比较多的胶质、多糖体，所以其实对于养颜美容也是非常好的效果。有道理。尤其在季节变换。对，而且它又便宜，然后膳食纤维又多，又可以顾肠胃道，所以真的是好东西。好东西，很养生啊。可是白木耳跟黑木耳的营养成分是不一样的。其实大体上来讲不会差，但是细来还是会有分的。通常白木耳大概煮甜汤啦，然后黑木耳大概是用热，就是对入菜，然后比较咸的。咳嗽是一个绝对需要大家正视的问题。生活中的引起咳嗽的原因有非常非常多哦。但是没有想到咳嗽呢，它的背后隐藏这么多的危机。你可能需要找到你自己的家医科的医师，或者是有的你充分详细病历的医师。不一定都要找耳鼻喉科，不一定。反而这时候要注意到跟肠胃道可能有关联啊，尽速就医才是治本的方法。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收看，你看戴着口罩之后，真的觉得安全感好很多吧。好了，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收看，别忘了每个礼拜到礼拜五的晚上9点到10点，松天综合台锁定36频道，收看我们的金牌大电影，下次再见，拜拜。